承袭文化的根，武术文化的力量。面对挑战，我们永不退缩，以勇气展现坚韧。我们将以坚定的步伐，舞出韧性的姿态，舞出属于我们的未来。台东高商舞舞团自1994年成立，致力于原住民族舞蹈传承。团员涵盖阿美族、卑南族、排湾族等多族群，并融合非原住民学生，展现多元文化特色。透过参与部落记忆、田野调查与课程学习，将传统音乐、舞蹈与故事转化为创作，深化学生文化认同。面对资源有限与文化认同的挑战，能持续努力推动原民艺术教育，成为原住民族文化传承的重要基地。